这种异响千万别再开。最近有很多老铁和我反映说，车子在行驶的时候会发出很闷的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而且怠速正常，仪表盘上也没有什么故障灯。去维修检查，修理厂要求我们更换了机油，更换了发电机皮带，加装了隔音棉，甚至连轮胎也更换了，花了很多钱，问题还是没有得到解决。出现嗡嗡的响声，如果行驶越快，声音越大的话，一般这样的问题大家千万别乱修。其实就是车标里面的轮心轴承坏了，咱们只需要花几十块钱把它更换掉，问题就可以彻底解决。如果你觉得此视频有用的话，请双击屏幕保存一下，关注我到我主页，还可以学习更多汽车知识。